汤乐文呢日同黄浩然一齐为从拍《法证先锋四》出席记者会。阿汤今次奉命取代安心事件嘅黄心颖，压力应该唔少啦。浩然仲有嘢要特别提醒阿汤添啊，同埋乖乖地啦吓，系啦，我好乖嘅。因為大家其實已經拍過一次啦，咁所以一個咁好嘅故事，一個法證先鋒喎，呢樣嘢係令到即係我覺得會好想做得好好，咁所以就變模型變咗可能壓力啦。咁其實我都出道咗七年，唔知點解突然之間覺得好似變翻個新人咁樣。你係新人嚟㗎，我出道咗廿幾年啦，所以你唔使擔心，冇事。不過接到劇集換人的消息，傳聞浩然就有很多怨言，甚至說他生氣到爆粗、哦、其實為什麼我一直都沒有回應這件事呢？其實因為那時候我其實是在放假的，我跟家人去旅行啦，也都我覺得其實、受影響的當事人啦，他們其實在這件事方面都有很多煩惱啦，很多壓力啦、媒體、啊、或者各樣他自己方面都有很大的影響對他自己，我其實是不方便說任何東西的，但是自己唯一、知道之後，其實我是擔心我們即個劇組的所有人、我也都其實第一時間是、短訊了給小青姐，即大家去互相的支持啦，我們都全劇的演員都一呼百應啦，大家知道、可能有些做一些事或者重拍可以幫到件事，我們大家都義不容辭去幫忙，這一件事是其實令我很感動的。